带荷兰男友一起准备中秋家宴，用中国节日美食给白人爸妈一点震撼。中秋快乐！早上先和爸爸去市场买今天晚餐的主角。你好，浩浩，你好，西马。这一波中文拉客，属实是赢麻了呀。于是咱就在这小哥这里消费了。我问爸爸能还价吗？他说让我别还价。接着买了点配菜，咱们还快速去了趟中超买火锅底料，回家给大家看看今天所有收获。这两个40，价格咋样呀，家人们？我俩都是第一次自己做，买回来就后悔了，应该让市场的小哥帮我处理好的，费了点力气，终于把它整好了。我来做今天新学的菜。白菜焯水，卷上肉馅，摆盘，准备上锅蒸。当然还是要用到我从国内买了漂洋过海到荷兰的锅，这颜值是不是超好看？自从有了这个锅，做饭真的是省了不少事。特别是在荷兰，他们的菜都是一锅炖，想做点有看相的蒸菜实在是太难了。像我之前做小笼包，一次只能蒸4个，火候还难把握。但现在有了这个锅，我这个厨渣也算是彻底开挂了。接着咱们来做第3道菜，牛小排提前腌好了，咱们换上烤盘，直接煎起来。好盘是买锅送的，食品级防粘涂层，用的时候根本不需要加很多油，轻油少盐更健康呀！而且这个小玩意儿也太适合咱们厨房面积小的了，一锅多用，完全不占地。最后加上我的灵魂小料汁，咱们就可以上桌开饭啦！爸爸妈妈都震惊了，说好像在餐厅吃饭，家里从来没有做过这么多菜。第一口翡翠白玉卷，这简直太对他们口味了。爸妈一人连选了2个，龙虾都得放一放。平时优雅的妈妈今天也吃的比较豪迈了。小火锅一会儿就煮开了，这个锅是珐琅瓷的材质，受热又快又均匀，而且温度过高还会自动断电，在家用很安心。Very good this one. Lobster。伊恩先试了龙虾，说特别好吃，赶紧让爸妈也尝尝。Very good. Wow, nice。今天过节，爸爸有正当理由喝点了，真是开心的不得了，拉着我们一杯接一杯。妈妈怕我隔太远了夹不到菜，一直在帮我上火锅。爸爸也拿着盘子在旁边期待着，看妈妈能不能也帮他夹点儿。得到了老婆的关心，再撒上最爱的芝麻酱，爸爸简直不要太幸福。今天这个番茄锅也是很成功，越煮越浓郁，爸妈说比上次去火锅店吃的还好吃。到最后爸爸全部清盘，就连2大碗芝麻酱也都见底了。最后咱们中秋节怎么能少得了月饼呢？爸爸尝一口，感觉一般般吧，还是啤酒香。这是第一次咱们在家吃着喝着聊着，一顿饭吃了快2个小时。白人饭确实高效方便，吃完了连桌子都不用收，但总感觉少了些什么。像今天这样在家里隆重的吃一餐，其实爸妈也觉得非常温馨。4方10事不过一碗人间烟火，这何尝不是中餐独有的松弛感呢？